赶集的感觉。Hello， 今天是24年最后一天了，准备带朋友去周边一起跨个年，找到了一个既可以看烟花，还可以拍汉服、拍美美照片的地方，就是江浙沪自己的大唐不夜城。那我们今天一共6个小伙伴，快出来！太开心了。然后今天我们要去的地方多远来着？是不是4个多小时？对，300多公里。在南通的启唐城看一下我们的座驾。那现在我们先去采买点口粮，要不然这4个多小时还是挺长的。那我们现在去山姆吧。看这一排啊，随便上。请松开刹车，泊车开始了，请松开刹车和方向有障碍物，稍等一下。吓我一跳，因为突然有个人出来，我还说要不要踩个暂停了，结果他还是监测到了。我现在基本都很少自己停车了，是不是天妹？我每次回家直接一键泊车。今天这种对他来说就非常轻松，因为他就是一个完完整整的这种划线。我停好了，交给你了。这好快，这怎么迅速？太快了吧！随便停。娜娜，你车有自动泊车不？那你停吧，它没有自动泊车。对，手动停一下吧。手动停，看看娜娜的技术可以不？其实我们娜娜手动技术也还行了。买东西啦！点点，你就穿这个去放烟花吧。年货娃娃，真的。哎，那天我那个年货车，你就在旁边当小助理吧，你就在旁边来一件吧，就这个135到145来一件。你来一份这个吧，一会儿大家就能吃了。在这儿。这个一会儿挡后视镜了，一会儿要不放你。那放我车上吧。哇，这么大，超级适合。我脚里有一种地方，这一块。看这个位置，又获得了一个完整的。对，这个看着其实挺好，特别适合我这种喜欢收拾东西的人。对，有3个多小时啊，看一下。你看现在，因为我把这些，就是我们现在还有500多公里的续航呢，所以肯定能到。他们可能要中间充次电，那我们就在他们充电的时候预约一个换电就行了。你看我们今天全程320公里，但是我有289公里可以用支架的，可以用它的那个领航辅助，所以今天这条路还是比较轻松的。那咱就出发啦！出发！我觉得今天隔壁车应该最羡慕我的就是我可以开支架吧。领航开始。你看我在匝道上就可以用了，真不错。太轻松了。先让一下，晚点垫过去。看看是不是？可以。就他刚刚准备变了，然后有个车过来，小乐还会跟你。请保持手握方向盘。好的。所以说现在开长途啊，没有支架我都不愿意开了。真的。对，我习惯了，就是因为支架在那个长途上面特别好用，在高速上特别好用。你把那个点开了。好，来我们再开始啊！喂，好。奇妙的难以言喻，还以为是从天而降的梦境，直到确定手的温度来自你心里，这一刻我终于勇敢说爱你。本车道即将封闭，提前避让。哎，你看，还有自己避让呢。有没有听到我们的动人歌声？听到了，太有实力了。我们在听 BigBang。你有没有开支架呀？好用吗？关键你一动我就要退出了，重新进一下。我们现在到城湖服务站，然后大家都想吃点东西，特斯拉小伙伴也想充会儿电。那我们就现在就去我们下一个换电站，就10分钟。那我们现在就可以先预约一下，我们点那个去换电，然
然后它就可以看自动下单。那我们就直接去吧。即将进入领航辅助路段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们到换电站了，我们现在直接开始换电流程。请将车辆停进换电站前的停车框，请松开刹车和方向盘，注意周围环境。我要开始泊车了。它现在自己在开，完全是自动的，完全是它自己自动的。我们看看，计个时啊，现在是1点55，正在准备中，请稍等一会儿。OK 啦，你看它现在在准备，开始喽！你看我们所有的流程都特别清晰，已经听到这个声音了。我的电池已经被卸下来了。我现在你看换电池之前，我现在是261公里，哎，能感受到我的车身有轻微的抬高。哇，你看看看，装进去了。我现在电池已经装进去了，然后它在检查。我已经看到我的续航了，已经变成515公里了。电池换好了，开出去。换好啦！天呐，你看13点58分，3分钟啊！我是55分开进来的。哎，我的小伙伴们他们已经在冲了，你们冲上了吗？刚冲上，我已经好了。好爽啊！这个时候真的，你看我现在有515公里的续航。我们冲一会儿，我们冲个10点。我先走了啊，拜拜。行，那我停着。我很快的。很快的是吗？多快？我给你计个时。还要3小时。真的假的？这上面写的呀。我看一下这个速度，还需要多久？还要1个小时。行吧，那我们冲个半小时也差不多了吧？咱也不用冲满吧，对吧？对，冲个半小时。OK， 现在快了，现在快了。现在还是1个小时。对，现在40千瓦。估计再快还会50了。50。估计半个小时左右。那咱们歇会儿。这个时候就特别爽啊，因为我们3分钟已经满电了，已经515公里了。对，然后他们还得等一会儿，行呗，那就再等等他们，我们吃点东西。我把车停下来，停好，然后那个吃点东西。哎，可以，你看，它有一个规划，我们试一下啊。我直接松开。泊车开始了，请注意周围环境，有障碍物，稍等一下。你俩太近了，好，可以。真牛啊！你看它就是，我刚刚就是完全就是直接凭空选了一个，你看这地上完全没有线啊，什么都没有。哇塞！我停好了，交给你了。怎么样？我要跟你换。我一会儿试试，不是我一会儿试试那个辅助驾驶。我给你们。因为那个，你刚刚那个一开始用辅助驾驶。我在杭州市内我就已经开始。你这个变道太灵活了。你是不是？不是你这个就严重的有问题。这个太像老司机了，这个。哎，你这个意思是你说我自己的技术？不是，一般女生开车没那么靠谱的。性别偏确实。等会儿我帮你们那个弄一下。我过来服了，拉一趟上这儿点。吃吧。快过来。不要。我吃吧。甜甜，你教一下大姐。我们现在等特斯拉小伙伴充电啊。完全没有。我们唱歌了，刚才。我们唱歌了。你去我们那个无麦 K 歌。好。然后再给我们的特斯拉小伙伴们整个活，整个这个沙发床能拍到吗？确认开启。请手动取下前排座椅头枕，确认后排安全后点击开始调节。开始啦！随便一个说。哇！先别告诉他们，一会儿让他们感受。小乐，我的成名曲播放《坏女孩》。正在播放徐良、小林的《坏女孩》。我们说却过了很久很久，我喜欢坏坏的女友，我喜欢自己的感受，你单身的骨头比那些分手。
来，拔枪了，准备。可以了，他们还意犹未尽呢。你看那俩人在里。不是甜妹儿，你要上我们车了，我们要换车了。走，给你看一下我刚刚这个换电订单是35块钱啊，但是我有，你看有无数张券，我现在有19张券，所以我直接就用它。0元，就快又不花钱，太爽了。我们现在换车了，我现在开上了 Model Y， 没有我的小乐道了。主要是想让我的朋友感受一下乐道的支架。你看他们已经开始变道了，他肯定是用了那个 OA， 然后直接你看，我的个妈呀！领航开始。我操，它变道速度好快啊！我都没反应过来。赶紧调个120，快呀！它为啥一直在右边啊？也不能自动变道，它只能就是追一个车道巡航的。行，那我得自己来了，我要去追我小伙伴们。这我还会惯性的去。好忙啊！我感觉我那个变完道之后再开启。你看，我就从头到尾就没离开过方向盘，因为刚刚在乐道上面，它就会一直去找最快的道，对吧？对，它就会一直窜，一直窜。我要在特斯拉上面体验支架的话，我根本就追不上它。咱也不能买 K 歌了，去看歌吧。OK， 现在经过我们的一路的奔波，我们快到达目的地了，终于要到了，耶！开的腰都酸了。我们终于快到目的地了，就是这个青塘城。哎呦，嗨。怎么的？换回来了之后有什么感觉？我都睡了一路，是吧？还是这个乐道舒服是吧？因为它太硬了，我坐的我的背。他们一直在背后喊屁股的，喊了一路。今天11点半出发的，早上，中午11点半出发的，到现在是几点啊？5点半对吧？所以整整5点半到现在整整6个小时了，因为中间我们有换充电，然后吃饭什么的。甜妹儿，你坐了5个小时的车，累不累？累，因为我一路睡过来，你睡着了？过来。这个座椅是不是坐着挺舒服的？对，很宽敞。你中间咱不是换到隔壁车了吗？它那边会硬一点。对，硬一点，就是背不太舒服。对，就所以我现在就是在乐道上边吧，今天开了，我自己开了3个多小时，然后后边就坐的时候，我坐副驾的时候都睡着了几乎，所以就是感觉这个车长途坐着开着，确实也感觉不是特别累啊，就是座椅的舒适度还是很好的。刚特斯拉开咋样？我开的那会儿就是一直在追你，是吧？因为它那个支架它没有办法那么的灵活，它不会说，它就会一直保持一个速度嘛。但是其实车流是有时候时快时慢的嘛，所以我就一直在注意你。堵车那个时间段用那个乐道那个辅助驾驶特别爽。我这会儿就是说我最郁闷的是，我偏偏开上特斯拉以后就碰上那段特别堵了。他就我还是用了那个辅助驾驶，但他就会跟你跟的不太紧。如果EAP 的话，可能对 EAP 肯定会好，但是没有。但是 EAP 太贵了，太贵了，对。
就现在还是3万2吗？还是啊，就是能看明年的那个 FSD 进来以后 FSD 能进来？你肯定进啊，已经说确认进中国啊，只不过它是一个本土化嘛。那就期待一下 FSD， 但是到至少时候我们再横评。对，来到时候严谨的横评测试一下。今天主要就主观的感受了一下。对，我们要进西市，哎，我们先去找那个换装的地方。来，下款好。那你稍微晚一点点可以，但是你帅不美丽。哎呀，不好意思了。为什么还有我？航哥，你在里头非常好。好，我们一会儿就去拍。有一种古代赶集的感觉。哎呀，挡着了，过来。刚才他们那边还在表演节目呢，我们过去看一下。很漂亮，好，在那里看这个色还挺好看的。对，主要就是脸是绿色的。3、2、1，走。OK， 走。来，准备，走。开始。换装，然后做了创造，然后刚刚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准备换衣服去了，然后我们就要去吃饭。没想到人这么多，人真的超多。看我们在这条道上，我没有回到现代了，结束，一身轻松。